大家好，我们是 Take Carbon 拿盖子设计团队，我是 Anita。 如果您使用的吸管是建立在海龟的痛苦上，您是否愿意跟我们一起接吸管呢？首先，我们要先跟所有海洋生物说声抱歉，因为我们在手摇饮创业的5年过程中，已经消耗了50万只吸管跟塑胶袋，而且我们只是全台湾23000多家饮料店中的其中一家。相信还有很多人跟我一样，没有随身携带环保杯的习惯，但是每天一定要来一杯手摇饮。那如果饮料戒不了，是否从吸管开始戒呢？所以，我们诚挚的邀请您优先选择使用纸杯的手摇饮料店，以及使用 Take Carbon 拿盖子，让习惯使用吸管的您，慢慢的不再需要吸管。现在只要有您跟我们一起开始，一次性吸管的问题将从此刻开始改变。最后，让我们代表海龟以及你我的未来，向您说声谢谢。